这是上天对青藏高原的馈赠。青海湖，中国最大的内陆湖泊。那些有限的能适应高原的生命，已经在漫长的岁月中与这片水域的情感和信念混合在一起。从此与日月结伴，成为高原生命的挚友，与生命一起，又成为日月神性在高原的投影。这里的空气中弥漫着阳光的声音、水的声音、风的声音，还有生命的声音。4500平方公里的青海湖，是青藏高原重要的湿地。鸬鹚、斑头雁、秋沙鸭、黑颈鹤，所有能抵达高原的顽强生命，都在这片水域的庇护下繁衍生息。顽强的生命信仰直达天际，这其中就包括中国特有的哺乳动物，中国乃至全世界有蹄动物中最濒危的物种普氏园羚。1875年，普氏园羚被俄国探险家普尔热瓦尔斯基在内蒙古地区科学发现。此后，人类活动对普氏园羚的生存影响日益加剧，大规模的猎杀、无节制的侵占栖息地、高原草场的急速沙化，使得普氏园羚种群数量骤减。在内蒙古，普氏园羚早已绝迹。青海湖湖滨地区成为这一物种在世界上的唯一栖息地。但是，在这场人进灵退的食物场争夺中，普氏园羚自始至终都处于下风。灌木围栏里越来越小的生存空间，渐渐成为普氏园羚的生命禁区。围栏极大地方便了天敌对普氏园羚的捕猎，而就连逃脱也成为普氏园羚的命中一劫。数百条生命葬身牧场的狼牙倒刺下，即使侥幸逃脱，隔离造成的近亲繁殖也使得普氏园羚种群急速衰退。快6月份的时候啊，一个人呢、突然来电话，他说：“哎呀，你赶紧过来，这边的话，一个普氏园羚的母亲呢被狼吃掉了。”他说你赶紧过来吧，当时我也急了，哎呀，他说你赶紧不过来，他快死了，头痛呢，特别的不便，骑着摩托车赶紧去，哎，他就那么小小的一点点，我当时吧，哎，就抱到那个怀里，他一点点，哎，特别心疼的，我把他就拿过来以后，我家里有山羊，我把那个喂上一个山羊。藏语里，普氏园羚叫果洲。刚失去母亲的小果洲，很快就有了自己的好兄弟，南家的儿子桑杰。
时候仓颉也很小嘛。如果放到羊圈里面的话，那个羊的话也都是大羊，它没有那么小的羊了，所以那就没办法，它就只能跟仓颉一块睡了。不知不觉两年的光阴，在兄弟俩打打闹闹的日子里悄然流过。但是在这个小家庭外的世界，生与死的故事依然在一网之隔的人类与普世园林之间反复地上演。转眼间，
桑杰已经到了该上学的年纪。果州也正值少年，虽然兄弟俩始终形影不离，但南家明白，自家的小院不可能成为兄弟俩未来的天地。这么长时间在一块了，我们呢在心里的话就是跟桑杰他们两个是一样，就这样的想法。以前我也想过未来他的这个前途，我爸让他也画的哦，自己就是哎呀，心里就是特别难受。桑杰和果州又长大了一岁。兄弟俩可能意识不到分开的日子在一天天的来临，也意识不到窗外的世界每一天都在时间的流沙中流淌。从上世纪50年代到2000年，青海湖水域面积已经缩小了近7%。这个沙漠呢，现在就是越来越严重，越来越扩大。在美丽的这个小碧湖，青海湖唯一的一个湿地都快没有了。伴随着湖区沙漠化的加剧，普氏园林的树木骤降至不到300只，不及1950年的20%。生命的荒漠不但一步步地侵蚀普氏园林的生境，也威胁着湖区牧民们的生活。父亲南家在自家附近的小泊湖湿地开始了艰难的退沙还草。6年时间，20万的积蓄，南家硬是向沙漠抢回了1200亩的绿地。现在呢，这一片呢，基本上都治理好了，它看起来都是绿植，但是它的这个土壤呢，现在很脆弱。一株草，一片绿，南家一寸一寸地逆转着时间的流沙对家园的侵袭。而在小泊湖湿地旁，一家人每天相处的小天地里，兄弟俩的快乐感染着这片小小的土地。Thank you.
随着一天天的长大，兄弟俩分开的日子也越来越近。虽然从小和人类生活在一起，但是正在成年的果州已经体现出野生公羚的领地意识，他开始对同性排斥攻击。从小一起长大的兄弟桑杰常常成为果州的征服目标。虽然兄弟俩每天还是打打闹闹腻在一起，但是南家知道，是时候让果州回归野外了。再也找不到这样的兄弟，桑杰和果州。青海湖的湖心空荡荡的，风烧毁了桑杰和湖东那些归圈的羊群。兄弟间那种不可言喻的灵犀，已经在漫长的人生中和故土、亲情，还有湖边人家那坚韧的情感长在了一起，等待着续写那段关于兄弟的故事。
家园像是颠簸的小船，浮在时光之沙里。风中的祈愿，顽强的青山和流淌的天，编织着青海湖上空那片静止的蔚蓝。家园在拨动着谁的心弦？人与鸟的因缘际会，藏区有520多种，我画了393种鸟类。生命与天空的聚散离合，他是藏区传奇的鸟喇嘛扎西桑额。释迦牟尼佛他的转世里也有鸟，